一天24小时不关空调会发生什么？当然是凉爽爆棚，电费大减，喜提一整天省心舒畅。哎，真不是我做白日梦，而是我偷偷请来了海信空调一省电E370，用了一段时间，总结就5个字：太省电了吧！拥有1650立方米每小时的澎湃大风量，再加上18米的远距离送风和100度的广角出风设计，上来直接就开大，整个屋子瞬间清凉，冷热不均，白白的凝泪。以前觉得新一级能效已经很省电了，没想到它还是实打实的超一级能效，对比新一级能效提升5.4%的节能效果。再把这个一键 AI 省电模式打开，哇哇哇！每个月能怒省好几杯奶茶钱。以前总因为空调对透吹感冒连连，好在它的一键防直吹，让我吃了颗定心丸。通过风板角度以及风速调节，出来的风就像在傍晚河边吹的一样舒服，再也不怕空调病找上我。而且轻音运行噪音低至22分贝，不愧是我的好搭子，丝毫不会打扰我看书。掐指一算，今天到他的洗澡日了。懂事的他依靠57摄氏度高温自清洁变得焕然一新，让我这个懒人时刻呼吸着清新空气。出门在外时，我会打开 App 提前叫醒他。到家前，凉风早已恭候多时，一回家就能享受舒适的感觉，谁懂啊？自从家里有了它，电费太高不舍得开空调，不存在的。现在还有以旧换新，0元安装，别错过了。